今年五月，我国正式对澳大利亚的大麦产品启动了贸易限制，收取超过80%的关税。与此同时，该国的小麦贸易商也开始担忧出路。据报道，澳大利亚小麦收成将达到创纪录水平。据澳洲农业资源经济及科技局预估，澳大利亚2020-21年度小麦产量将在3117万吨，高于九月预估的2891万吨。如此多的小麦丰收，如何保证销路就成了大问题。数据显示，2019年10月至2020年9月，中国是澳大利亚小麦的最大出口市场，总计购买了138万吨，占该国小麦总出口规模的15%。按照澳方的估计，若中国买家可以继续光顾，预计在2020-21年度，澳大利亚将对中国出口150万到200万吨小麦。消息人士透露，当前澳大利亚贸易商已经装运了50万吨小麦，预计将在明年2月全部运抵中国市场。然而，由于大麦带来的心理阴影，澳大利亚的出口商担心这批货物也将受到影响。由于中澳贸易问题，澳大利亚的小麦出口前景确实不容乐观。据报道，自9月中旬开始，我国海关部门已经对澳大利亚发出警告，要求该国把关好小麦产品的出口质量，同时中国也将加强检疫。另外，据美媒报道，该媒体汇编的贸易数据显示，今年11月份，中国仅采购了888吨澳大利亚小麦，为2011年以来最低。由于担忧小麦在失去中国这个大市场之后滞销，澳大利亚出口商打算为小麦寻找新的市场。据媒体12月28日报道，知名机构标普全球普世贸易数据显示，预计从今年12月至明年4月，澳大利亚将对泰国和菲律宾运去75万吨小麦，同比增幅达57%。分析指出，对印尼、泰国、菲律宾等东南亚国家来说，澳大利亚小麦是当地最便宜的小麦进口来源。澳大利亚在世界小麦供应市场占据重要地位，其出口小麦占世界比重约为10%，小麦也成为该国的摇钱树之一。得益于近年来多种农产品对华出口扩大，澳大利亚还想进一步开拓中国小麦市场，但由于日前商品出口失去中国买家的青睐，小麦很可能从摇钱树变成澳洲的负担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目前我国的粮食安全有绝对的保障，小麦、玉米、大米等主粮并不依赖进口，而是基本处于自给自足的状态。即便没了澳大利亚的小麦，我国的小麦供应也不会出现问题。相反，澳大利亚的小麦失去了中国这个大市场，光找替代市场就要够他们头疼一段时间了。